是谁送过的？右边有东西。这玩意儿搁这儿了，别丢了啊！没了。这啥？林哲成手发可以来中间吗？可以，你稍等一会儿。这不这儿。对啊，你往后来，对啊，你往后来。哪儿去？你往后来，让他过来。他进去。过来。他进去。不对。过来块豆子。这啥了？少了，上兜里去。你说整掉了，还怎么了？靠这儿了。我给他找出来了。要几个5个。要10斤干豆丸吗？来6把，让你来6个。让你来6个。来6个。10斤干豆啊。那你说刚才都给你送去了，完了不要？那快装吧，人着急啊！我一着急啊，快点吧！来。这都是啊。坐。你让他先卖，就是你后班的2盘。走吧，着急啊！这家给我打电话，给我一顿呲了了。我早上我不让别人求走2盘吗？真的。早上我让别人求走他家求走2盘。林哲成这边的媳妇儿。这种角度是都能看着，还是这种角度好。明天我再整2个手机，再整2个破手机，专门就给它搁这地方。是这种角度都能看到，我的所有的摊儿，所有的人都能看到。林哲成龙水欢迎你就往前走。这种角度舒服吗？有的是，回家啦。早上吃的卷饼，吃土豆丝。林哲成龙水大道欢迎光临。林哲成龙水要不要给我？